一档 Buzzmas 的国会议员昨天挑战我，出示 SBM 跟 UPSR 的成绩，然后我今天早上也回应了他。然后主要其实我想表达的是，我很感谢我的父母老师的栽培。我觉得这个东西，尤其是去哪里读书上学都是父母的选择。其实不管，我觉得身为领袖应该要尊重每个父母自己的选择。可能有些人因为财务状况，有些人因为地点，所以帮孩子选择。我相信每个父母都想要给孩子最好的教育，我们应该尊重每个父母的选择。当然这个选战，我觉得焦点应该是要放在候选人对于这个 KKB 新古毛选民的这个承诺愿景跟未来方向。那么呢，据此我也向大家宣布，我会在这个星期五5月3号向大家公布我的竞选宣言。然后我希望这个选战可以聚焦在我们对新古毛未来的发展愿景跟方向。